欢迎再次观看9:00新闻。现在是中国当地时间4月6日。近日，中国的网络疯传一则文字截图资讯。该文字描述提到，2023年4月4日13时50分许，接天门山景区报告，有4名游客，3男1女，在景区山顶机械玻璃栈道距离出口约10米处翻越。安全不难跳崖，其中3人跳下，1人被及时阻止后紧急送医，但因此人跳崖前已服毒，经抢救无效死亡。通过天门山景区调取景区10名自售检票系统已知4名游客信息，有关涉事人员资讯显示，分别来自福建、河北、河南、四川，年龄从22岁到33岁不等，3男1女。当地警方认定是他们自想不开。针对此事，中国国家媒体极目新闻获得涉事地点相关领导的回应，提到当地政府部门确实流传出一份文件通报，他们已关注到此事，对于文件通报的内容，他们正在核实情况。对于游客跳崖的事，当地政府非常重视，相关部门正在展开调查。当地警方表示，从4月4日起就接到了相关报警。针对此事，由微博账户时代尖兵发布评论提到，官方回应网传是张家界天门山多人跳崖自杀，不同籍贯省份的正值花样年华的3男1女相约跳崖，这是挺怪的，其中一个还服用了毒。中国的网络相关视频正在疯狂传播，及其有关涉事地点天门山。中国的网络资讯显示，天门山坐落在中国湖南省张家界市永定区，因自然奇观天门洞而得名，也因天门洞而蜚声世界，被誉为湘西第一神山、武林之魂和张家界之魂。